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P 黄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一家在桃园中坜区的中价位火锅店，一家它的名字叫做郭强强，它的平均消费大概是一个人500块左右。那我是非常推荐这家火锅店的，我们一起进去吃吃看。那郭强强里面大概有总共12桌的桌数，然后总共可以容纳60-70个人，然后它还有一个吧台区，大概是10位左右。它这间刷刷锅店呢，除了普通的酱料之外，最特别的就是它有这个泰式酸辣酱，这个拿来涮火锅的肉片真的非常的提味。首先呢，它的菜盘有高丽菜、鹅白菜、金针菇、豆皮、南瓜、大黄瓜、番茄、玉米、香菇、木耳跟豆腐，我们就来一一下锅。再来，这个是我们点的第一个套餐，肉联合国，它大概788块，然后这么多肉。这个788的肉联合国套餐呢，有包含梅花猪、低脂牛、小羔羊跟小肥牛，我们等一下一一的都来试试看。这个是它的小羔羊，我们来试吃一下，看它有没有羊骚味。它的羊肉完全没有羊骚味，如果不喜欢羊骚味的朋友，可以来这边试试看，不错。再来就是今天的重头戏日本的 A5 和牛，这个是9盎司的和牛，套餐价钱是1200，我们现在就来试吃一下。你看这个油花多么的漂亮，然后粉红色的肉，这个只要下锅2秒就好了。那店家是推荐要沾它旁边附的这个玫瑰盐。那个 A5 和牛，因为它是 A5 的，油花跟肉的比例接近50-50，那个油脂在嘴巴里面融化，整个都是牛肉的香味，超好吃的。再来，你们猜猜看这是什么？看起来很像账单，这个是豆腐子，它下锅只要煮3秒钟的时间，吃起来会很像非常薄的豆皮。我现在马上来试一试。一张，沾个泰式酸辣酱。
它就很像很绵密的豆皮，非常非常薄。我在外面完全没有看过，只有这里有，来试试看。再来，这个是挪威空运来台的生食级鲑鱼，我们来煮看看。你看这个切这么厚，看起来就很肥。试吃时间到了，挪威的鲑鱼哦，好嫩，里面都是鲑鱼油脂的味道，好香，而且它的海鲜都好新鲜。再来，我们来煮一下它的蛤蜊。看一下它的蛤蜊煮熟了，你看打开里面这么大颗，我马上来试吃一下。超好吃，超级多汁，而且好甜。再来，我们来煮它的鲜科，你看每一颗都这么肥，我马上来试吃看看。看一下煮头的鲜科，这么大只，我马上试吃一颗。好新鲜，大海的味道。接下来这边有一些手工的火锅料，第一个是干贝丸，再来是水晶饺。芋头丸、蛋饺，还有三季鱼饺，我们一一的来试吃看看。来试试看这个我非常推荐的芋头丸。它里面满满的芋头味道，里面还有芋头的颗粒，超好吃的。我在别家火锅店从来没有吃过这种。再来这个干贝丸，你看上面满满的干贝丝，看起来就很澎湃。全部都是干贝丝的口感，然后都是干贝的那个香味，好好吃哦！这个在外面也很少见。吃好饱。今天呢，总共消费大概3800块。那因为我们有点和牛啊、伊比利猪啊，还有单点了一些海鲜，所以价位可能4个人吃啦，3800块一个人，大概900多块。那郭强强他就在桃园棒球场对面，走路只要2分钟，过个马路就到了。如果有兴趣呢，可以来试试看哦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打开小铃铛。如果有任何意见，欢迎在下面留言哦。拜拜。好嘞。那我是站这里。往这边，往这里一点。好。
侧身一点点会比较瘦。那我这样子好了。太瘦了吧？太瘦了吧？哦。